4婚4离的汪峰。520这天官宣小21岁女友。5月20日下午，他发出一篇长文，首度公开了与李巧、森林北女士的新恋情。他对近期舆论进行回应，解释了与李巧相恋的全过程。消息一出，网友的第一反应却是汪峰终于上热搜了。有网友评论支持峰哥，向网络暴力说不，还有不少网友纷纷调侃他的恋爱史。有热心网友迅速挖出了新女友的资料，她看上去容貌姣好，有些神似章子怡，这颜值难怪汪峰会心动。许多网友纷纷表示，天啊，汪峰的新欢竟比章子怡还要美艳动人。那么森林北究竟是何许人也？单听名字，或许你会感到些许陌生，但可能曾在视频里一睹其芳容。他的真名叫李巧，艺名森林北。1990年出生于风景如画的新疆哈密。李巧的成名之路始于他24岁那年参加的热门相亲节目《非诚勿扰》。2012年，他参加过这档节目，传闻有过一段短暂的婚姻，并育有一子。当时的他虽然青春靓丽，但美貌略显稚嫩。然而时光荏苒，如今34岁的森林北已经褪去了青涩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更加深邃与迷人的美。他的面容清冷中透露出一股难以抗拒的美艳感，而成熟的气质中又隐隐流露出书卷气。这种独特的韵味让人越看越着迷，甚至有人将他比作现实版的高启兰，可见其美貌与气质的非凡。也有人说他和韩国3星公主李富真如出一辙。之前森林北还出现在小杨哥的直播间，当小杨哥问他有没有男朋友时，他以微笑默认。在众多美颜滤镜下的网红中，森林北以其独特的体制内美与体制外飒的形象，拥有极高的辨识度。他不仅容貌出众，更以才华和努力赢得了大众的认可。公开资料显示，森林北曾在国企拥有稳定的工作，但他依然放弃了铁饭碗，投身文旅事业。在社交平台上，森林北这样介绍自己：他是文旅咨询公司的总负责人，也是民宿投资人，主要服务于新疆的旅游和民宿行业。同时，他还担任吐鲁番民宿协会秘书长，带领团队走遍全中国，拍摄了至少45部文旅纪录片。明明可以靠脸蛋吃饭，却偏偏如此努力且才华横溢。汪峰对新女友赞不绝口，用执着、乐观、善良、正直等词汇，精准描绘他的品格。他特别提到2个重要的时间点：2023年10月，两人初识仅4个月后的2024年2月。他们便确定了恋爱关系。5月17日，峰哥携手森林北高调漫步街头，两人十指紧扣，恩爱有加，甜蜜氛围溢于言表。汪峰坦言，有关这段恋情的谣言已经对李巧造成了伤害，因此他决定勇敢地站出来，坚决捍卫对方，对任何谣言都持零容忍态度。有细心的网友发现，此前森林北曾在评论区回复与汪峰的恋情传闻，称认识他时已经离婚2月了。2023年10月23日，汪峰与章子怡宣布离婚。这一消息震惊了娱乐圈，也让众多粉丝感到惋惜。从他们发布的离婚声明中，可以看出两人是和平分手。尽管外界对离婚原因有各种猜测，但真正的原因或许只有他们自己心知肚明。他们选择以低调方式处理此事，没有过多解释，这也符合一别两宽，各自安好的理智态度。汪峰此次罕见的公开发声，其初衷并非是为了高调官宣新恋情，而是为了澄清网络上盛传的流言蜚语。其中最具争议的是，有网友爆料称汪峰和李巧去年7月的 IP 地址都曾显示在上海，这引发了关于两人交往时间线的猜疑。若两人当时确已交往，汪峰将面临婚内出轨的指责，而李巧也可能被冠以小三的恶名。汪峰在30年的职业生涯中历经3段婚姻，并与模特葛惠婕育有1女。他素来以乐坛浪子的形象示人，对于外界的非议往往选择沉默以对。然而此次他选择打破沉默，罕见的发文澄清，文中流露出保护身边人的坚定决心。这一举动很可能是受到了压力，想要为他证明，给他一个明确的交代。当然，娱乐圈对于劣迹艺人的态度日趋严厉，一旦汪峰和李巧被贴上渣男和小三的标签，
他们的事业无疑将遭受重创，因此他不敢轻易让自己的事业陷入危机。为维护双方的名声和事业，两人必须勇敢直面这些不利的传闻，以实际行动捍卫自己的清白。汪峰的这次发声，不仅是为了澄清误会，更是为了保护他们自己。章子怡与汪峰喜结连理后，逐渐淡出公众视野，呈现出一种半隐退的状态。她的容颜有了些许变化，同时为了家庭，她不惜牺牲如日中天的事业。遗憾的是，尽管章子怡付出良多，最终仍未能摆脱离婚的结局。然而离婚后的章子怡重新振作，以大女主的形象再次出发。当汪峰忙于寻觅新恋情时，章子怡却已经投身于新的电影项目。目前她已经完成了《酱园弄》的拍摄，这部作品即将在戛纳电影节上展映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部电影的主题恰恰是杀夫，剧情与现实生活的巧合，不禁让人感受到一种黑色幽默的讽刺。在娱乐圈中，汪峰的情感历程总是引人瞩目，四离四婚，与不同妻子育有3个孩子，他的情史可谓丰富多彩。令人好奇的是，尽管汪峰在财富、权势上并非顶尖，却总能招惹到众多大美女，这究竟是何原因？从情感学的角度来看，浪子气质或许是他吸引异性的关键。汪峰作为音乐人，他的工作充满了漂泊感，这种四处流浪的艺术家形象，很容易激发起女性对于逃离庸常生活的渴望，同时也触发了她们的母性本能，想要给这个漂泊的男人一个温暖的家。浪子们擅长制造高糖分的爱情，与朝九晚五的居家男人不同，他们更懂得如何带领伴侣逃离琐碎的日常，去往遥远而陌生的地方，寻找刺激与新鲜感。在恋爱的初期，他们会用情歌、情诗、美丽的照片等浪漫手段，将伴侣塑造成自己作品中的唯一且最美的女主角，让女性沉浸其中难以自拔。然而，浪子的本质注定了他们更适合谈情说爱，而非柴米油盐的平淡生活。他们擅长制造爱的幻觉，但往往无法给予伴侣一个稳定的家庭环境。当女性渴望安稳下来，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时，浪子可能还在追求远方的灵感和新的女主角。离婚后，男性往往急于寻找新的伴侣，而女性则更倾向于专注事业的发展。以章子怡为例，她离婚后迅速投入新的电影拍摄，赵丽颖则是在1年内拍摄了4、5部剧集。杨幂虽然演技受到部分质疑，但她的野心和赚钱能力从未受到质疑。相比之下，男性如汪峰、冯绍峰、刘恺威和黄晓明等，离婚后不久便传出了新的恋情。然而，这并不意味着离异男性在婚恋市场上比女性更受欢迎。实际上，离异女星如章子怡、Angelababy、赵丽颖等的条件同样优越，她们拥有知名度、财富以及出众的颜值和身材。理论上，这些女星随时都可以开始新的恋情，但她们大多选择了专注于自己的事业。这并非因为她们不能，而是因为她们不想。男女在择偶需求上存在本质差异。当女性强大到一定程度时，她们对男性的要求将更多的关注于品质，而非物质或地位。结婚固然是社会的常态，但如果2个人的生活并不快乐，选择独身也未尝不可。人生的选择权始终掌握在我们自己手中，找到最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，享受生活的每一个瞬间，才是人生的终极意义。